在波斯湾局势剧烈波动的当下，无人机被击落一事已成为白宫难以抹去的败绩。但是在准备不足的情况下，贸然发动对伊朗的战争，所造成的一系列恶果是美国目前无法承受的。为此，他们只能寻找别的方式对伊朗实施惩戒。据悉，日前华盛顿实施了新的对伊制裁措施，不仅对其最高领导人实施了富有针对性的制裁，还进行了所谓的线上攻击。这也很好理解，毕竟美方不能在军事上大打出手，那就从别的渠道继续给伊朗添堵，重新玩起之前极限施压的老套路。另一边，德黑兰在态度上已坚决表明绝不与美国谈判，同时对这些五花八门的制裁已经习以为常，但为了能够让美国再度感受到来自他们的愤怒，伊朗决定奋起反击。据外媒报道，日前有讯息显示，在克林姆林宫的要求下，伊朗很可能即将把刚刚击落的全球鹰无人机交给俄方。尽管目前伊方还没有对此事做出回应，但可以肯定的是，一旦俄军拿到美方无人机的残骸，在经过一系列研究后，后者极有可能迅速破解与该型无人机相关联的其他美制战机的制造技术和材料问题。无疑，美国这回可谓捡了芝麻丢了西瓜，明明只是想吓唬吓唬伊朗，派个无人机去上空侦察情报，结果被一枚导弹直接奏下，关键还给老对手俄罗斯送了大礼。反观俄罗斯，自美伊冲突不断升级以来，他们就一直站德黑兰这边，但却没有明确介入冲突中。趁住美国注意力东移之际，一方面暗自帮助盟友阿萨德反攻反对派，另一方面则可能捡漏拿到无人机残骸，完全在危机中取得了自己的利益。不可不畏机制，倒是美国从一开始其内部在对伊问题上就有严重的分歧，主张开战的蓬佩奥、博尔顿之流不断让局势紧张，而想让伊朗出点麻烦但又不想事态扩大的特朗普则左右摇摆，两方汇合到一块，搞成了目前海湾地区这样一个尴尬局面，驻时成为了国际社会的笑柄。所以从当下的情况来看，伊朗已成为每一个难以下咽的苦果，要么认怂尽快撤军，让一众盟友们白高兴一场，要么则硬住头皮开战，在全世界面前耍个威风。只是不管他们怎么折腾，到头来都是既输面子又输里子，当真是骑虎难下了。